我是丰盛的源头，我是自己生命的领导者，我会专注于喜爱的事情，也会专注于吸引它出现。我的想法从爱出发，我的想法非常正面，我能创造我想要的一切，我是无限可能，我深爱着我自己，并信赖我的想象力，我会做出对我自己最好的选择，宇宙会给我最好的，我会选择成功的机会。在我身边出现的每一个人都是我的贵人，我会吸引一切美好的事情，一切善良的人来帮助我。我全身心都充满着喜悦和快乐，我透过喜悦、快乐、活力和爱来创造自己丰盛的人生。我所想的，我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将带给我更丰盛的人生，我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将带给我更多的活力和成长，每一件我创造的事情都会实现，而且比我想象中的更好。我聚集能量，创造美好的生活。我吸引爱、贵人、金钱、丰盛，这些磁场将会不断的增加。我能用能量来创造我的人生，好事总是轻易地来到我身边，我将得到一切最好的。我将会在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，做对的事情。我总是处于天时、地利、人和之中。我的前途是光明的，我的人生是充满丰盛，我的人生充满爱，我总是选择最好的途径，我会以真诚善良的心去做每一件事情，我是个成功的人，我会让我的生命充满丰盛。我原谅自己过去犯的错误，我知道我已经尽力做好一切，我的未来是光明的，我的人生是丰盛的，我将吸引到所有美好的事情，我将吸引到所有善良美好的人。我充许自己拥有想要的一切，我的信念创造实相，我相信我拥有丰盛的人生。我将不停地遇到对的人、好的人、善良的人、
引导我更好的生活。我选择带给我活力、快乐和成长的信念。我相信的事总是为我创造更美好的生活。我值得拥有丰盛的人生。我和金钱的关系是非常好的。挣钱对我来说是很简单、很容易的事情。金钱滚滚而来，我非常满足于我丰盛的生活。我的收入总是大于支出。我做的每一件事情都会增加我的价值。我活在丰盛、快乐、充满活力的世界。我的世界的一切都是美好的。我的身边、我的宇宙、我的世界是安全、丰盛并且友善的。我只期待最好的事情，最好的事情如我所期的发生了。我接受繁荣与丰盛进入我的生命。